不会忘记怎么，就是在练这首歌的时候，起码你回去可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拍子算熟，然后把歌词套上去，用拍子把歌词念熟。好，如果你没有办法知道音高的话，你起码可以做这件事情。好，那数拍子很简单，就是你现在啊，因为这首歌它很快，对不对？那你如果数小拍的话，你会一直很赶，所以你就是把小拍当成一大拍，把整个速度放慢。所以现在8分，如果我们把8分音符打成一拍的话，8分音符打成一拍的话，好，你就可以把前面那个长长2个16分音符就算成一个8分音符嘛，它是在长长，对不对？长长，好，常常把自己的年，好，那但是这样子常常还会有一个状况，就是挂留的地方会忘记到底有几拍，比如说它是1拍半啊，还有什么的，所以你看怎样数对你自己比较方便。像我的话，我觉得打大4拍对我来说比较方便，因为它就是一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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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每一小节里面就是4组，才不会如果你8分音符当成一拍的话变8组，哦，你会太多。好，那很简单，你这边没有白板哈，来我们先看。上次 Coco 有传几张照片，对。我们先来练节奏练习，好啊，没关系，来大家先看一下哈，那个把自己那个2个，它第一个把是不是2条尾巴？对。然后字是1条尾巴，几是2条尾巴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尾巴越多，拍子越短，好，尾巴越少，那个拍子越长。所以它就是短长短，对不对？所以短长短，短长短，好，所以哒哒哒，短长短，可以吗？好，我们先试试看这个节奏，就是哒哒哒，就嘴巴念哒，然后拍子手是拍1拍，所以它感觉是哒哒哒，短长短那种感觉，但是你手就是这样子，好，看着自己的手，哒哒哒哒哒哒。好，然后最后一个哒就是手刚好停在这边，哒哒哒，来大家念一次，手先放下来，跟着我打，1、2、3、4，哒哒哒，1、2，换你们，哒哒哒哒，好，连续2次，哒哒哒哒哒哒，换你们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对，所以。哒哒哒哒哒哒，你去抓那个感觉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可以吗？1、2、3、4，哒哒哒哒哒，然后手不可以加快，手不可以加快，就是1、2、3，然后记得打拍子哈，我习惯打拍子都不要这样横着打，因为你没有上下，没有所谓的 up beat 跟 down beat 上下概念，因为我们通常在画那个拍子记号或者说画勾勾。好，所以你可以，谢谢。你在那边对。对。你在那边啊？里面用那么久。好。你可以先做这个记号哦。我是教小朋友的时候，有时候他们就是要具象化，他们才会数拍子。所以说啊。因为我们教小朋友不是音乐班的小朋友，所以他有时候就是班上其实有些人真的程度不是很好，所以你就要想很多办法。像这一首歌大概是这个拍子，好，然后还有这个拍子，然后接下来这个拍子。主要是这几种拍子在组合，好，然后当然这个也可以变成前短后长，好，这2个是一组的。然后啊，你就回去一下，先这样子，好，你就以此类推，你就先回去画。为什么我说拍子一定要打上下？因为我们通常啊，这样叫1拍。哦，就1拍的时候都会给一个勾嘛，4分音符是1拍嘛，给一个勾，对不对？哦，2分音符是2拍，你就给2个勾，是这样子，这样算。所以这个是1拍，它整个把它连起来的这个尾巴叫做1拍，所以它是前面1/4，中间2/4，
就是哒哒哒哒哒哒，好，然后这个就是什么？哒哒哒，对不对？哒哒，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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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然后这个就是什么？哒哒哒哒，然后这个就哒哒。好，所以你回去啊，如果可以的话哈，你就把拍子每个都写上。譬如这个就是在下面写哒哒哒，你到时候视觉上就有一个概念，它是哒哒哒哒哒哒，你就比较好抓，自己在练的时候比较好抓。好，譬如说像刚刚还有讲到一个交换的，对不对？这个它就是哒哒哒，然后还有一个是分成4个的，那这个就是哒哒哒哒，好，哒哒哒哒，下去2个，上来2个，哒哒哒哒，好，所以其实这整首歌就是这些拍子，大致上就是这些拍子在组合。可以拍照？可以啊，可以。好，然后你接下来回去啊，就可以把它相对的写上去，相对的写上去，哦，相对的写上去。哦，你就大概知道那个拍子怎么算。好，给大家时间抄一下，不用画很漂亮，就大概画自己看得懂就好。都跟小朋友一样，就是那个符头都要画这样，涂好久。我就这样唱一撇就好了，这样比较快。好，就比较难数的拍子。你就写在下面，帮助你视觉上对它有一个产生一个亮的感觉，哦，对那个拍子的实质的长度亮比较有视觉感，哦，有一个即视感。啊，有时候我们就会在发展口诀啊，哈、哦，像这个就叫短，这叫长，所以。短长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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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这种长短长短长短，那因为这个东西哦，就很像掰卡哦，小朋友的掰卡掰，就你就知道，哎，这个就是后面那个很的，对不对？啊哒哒，这个是什么东西我就不晓得了，我觉得大家可以自己在想哈，短长好，这短长好，然后这个什么？长短短长短短短短长短短长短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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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 2 3 4 2 2 3 4。如果连续的话，小朋友就在一拍里面把1 2 3 4平均数啊，就是1 2 3 4 2 2 3 4，你就知道是哪一组。好，所以每一小节里面现在是4拍嘛每一小节现在4拍子，所以说每一小节里面就只会装4组，都只会装4组。好，你就不会看得太复杂，太复杂。好，所以来，现在你先看到第1小节，我们就回到谱上去运用。来，你现在先看到第4小节，第4小节。好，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这一句，请你把它写在下面。啊，长拍子你可能就不需要写啦。好，但是你就先把它画在下面。好，然后我们待会来念一下歌词。然后像第一个长，它就是其实是这个，只是前面变成休止符了。就是我们刚才那个长有没有？只是它这个变成休止符。好，所以就是变成长把，好，长，它就剩下这边嘛。好，然后前面用休止符去代替，所以也是短长短长短。所以当你觉得这一个拍子怎么念不太会念的时候，不知道字怎么把它斗上去的时候，你就把它用口诀带进去。比如说短长短长啊，第一个没有，只有2个长，对不对？就长，哦，你就可以把那个拍子放进去。好，所以你在念歌词的时候就可以比较顺一点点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回来哦，就是第1句大家写好没？大概写好，对不对？
好，所有人先看，因为第一步是和声，所以比较简单。我们先看第二步，第4小节，所有人先看第4小节，所以它应该是什么？短长短短长短短长短长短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是不是这样子？是哈。好，所以你就把它，好，我们就念一下哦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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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可以吗？好，来拍，然后你另外一只手就拍你的脚，你就看着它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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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好，所以你那个把的跟给，是不是刚好都是在你拍下去那一刹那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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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是这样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来一次哦。我们先不要管那个挂流记号，先不要管挂流，我们就先把它打出来。好，预备，1、2，嘴巴念哒哒哒哦。1、2、3，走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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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吗？就忘了。好，然后再把歌词套进去。歌词套进去，所以啊，你会发现那些小音符，它如果一个字有2个音的话，是不是你就不知道怎么数那拍子？那你就要多重复一次母音。譬如说这样子哦，把自己的年，好，年它是哒哒哒，短长短，对，所以的年龄的年龄，好，所以变成。好，我写下，是大家会比较知道我在讲什么。它是这样子吧，好的。不对，不是。在最后一个。的年，这个是它是连接，然后挂流过去，然后这个才是年，对不对？好。所以说，所以它就变成，你看啊，短长短短长，对，短长短短长，的年龄的年龄。对不对？我的拍子没有变啊。的年龄，然后你一开始念单词，你可以的年龄，但是唱歌不会这样唱，对不对？可是当你这个拍子已经在心里面的时候，你只要把它淡化，就是给它，就是不要把那个坑洞稍微补满一点。的年龄，那个拍子出来了，可以吗？好，的年龄，好，那但是因为它有2个音啦，它有2个音，所以这个呢还是要再唱一个 n 比较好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来念歌喽。好，第一步。低音部先来，因为这第一句主旋律是低音部，所以你是，我们从长哈，好，所以你就的，如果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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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短长，对，短长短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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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好，2个小音符就拍2下，对，哒哒哒哒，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来一次哦，唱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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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以哈，1、
2、3、4。sorry， 有到3、4。好，再次1、2、3、4。sorry， 找拍子忘记对，还再次1、2、3、4。可以吗？好，再次哦，嘟嘟嘟多，再嘟多一点哦。唱熟的时候，差不多熟的时候，你就把它唱大声出来，你的身体才会有记忆哦。来，1、2、3、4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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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再次哦，1、3、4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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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一次，3、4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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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我的年好像太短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把歌词放进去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，可以吗？好，来3、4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再次哦，1、2、3、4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哦。好，那接下来第一步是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，你的年很长，好，因为你只有一颗音，所以感觉就要唱好像4拍的感觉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，那给是4拍没错，给忘了，然后给 A 那个 A 有6拍。6小拍，忘是2小拍，了是4小拍，给忘了。好，可以哈。来，第一步唱一次哦，唱，来，1、2、3、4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然后这边你要想大拍，比较不会 lost 掉，因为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那个实在太长了，所以你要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是第4拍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，所以你给刚好是在下去的地方，可以吗？好，然后年那个0啊，0刚好是下去的时候，后面唱0，好，所以你要讲，常常把刚好在正拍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，忘刚好是在后半拍，对啊，给。再次哦，来第一步啊，3、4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再次哦，3、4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好，那年跟0啊，如果第2步加进来会更好记，因为它的年。0，它会年0，好，刚好都会在后半拍，就会提醒你，它会多唱一个 re。好，2步来一次哦，常常，来3、4，常
常常把自己的念力给忘了。很好，再一次，然后给忘了忘，要出来啊，给忘，开始给忘了，可以吗？好，给忘了，给忘了，对。给忘了，刚好都在后半拍，给忘了，都在后半拍的感觉。好，来，再一次，1、2、3、4，常常把自己的念力给忘了。对。然后接下来下面看第一步，先看第一步，主旋律回到第一步了，然后是 N， 希望我们先看一次拍子，它是 N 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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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的哒哒哒哒哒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它就变成希望圣弟子要时常给我提一醒。好，我比较长哦，所以提一醒，提有2个音哦，所以加个一，对，提一醒，你就不会这边突然空音格不知道怎么念哈。好，来，希望来念一次哦，第一步来念一次，然后第二步其实可以跟着念，因为前面讲一模一样哈。3、4，希望圣弟子要时常给我提醒，提醒。对，你们刚好，你们是我，哎什么？给我提醒，所以你要2个写上去，给我提醒。好，第一步先试试看唱一次哈，就唱嘟嘟嘟就好。好，1、2、3，手我数大拍了，3、4。好，希望圣弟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我拉一下，想啊，让我给我，有点给挖啦，给我提醒。然后我们虽然算拍子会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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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是我们唱歌的时候就要把它柔化。希望圣弟子要时常，就不会是唱希望圣弟子要时常，太像 rap 了，有没有？太活泼。希望圣弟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好长，很长哦。来，第一步唱一次，来1，来3、4。希望圣弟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2、3、4，基本上从撑3拍以上哦。来，接下来第2步，小心，你是希望圣弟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OK 哈，来预备1、3、4。希望，小心哦，3、4。要不然你掉下来的话，等一下梯形又卡到，你要往拉去走，给我提醒，因为你等下上来的时候你不可以下去，就是你都在同一层楼，你等一下还要上来，你就不要再下去再上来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把它拎上来，你就不用这么麻烦了。来，希望，第2步再走，3、4。希望圣弟子要
不要忘记，你的气都是在这边，哦，感觉像菩萨放光一样，这边，不要长在这边，要长在这边，不要那光是在这边，不是遮在这边就看不到脸。好，来从那个希望，希望，第一步加起来，希望生鼻子，希望生鼻子，可以吗？预备，3、4。希望生鼻子有时常给我提醒。第一步怎么提早休息？你要等他们提醒一起玩啊，好不好？2个提醒要一直在提醒，多提醒，多一点，再送多一点，然后第3拍收，收尾音就好了。来，再一次哦，希望，来3，走。希望生鼻子有时常给我提醒。对，然后大家就回到那个收，可以吗？来，我们2句，也不错哦。来，2句在一起哦。然后这2句忘记了。常常把自己，常常把自己，来3、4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希望生鼻子有时常给我提醒。好，小心那个0会唱太长，所以给都忘记出来。第一步有人会准时出来，但是大多数人会晚出来。好，再一次哦。好，所以年龄给就是给，就是在重拍上。好，来，要跟我这个大刚好在一起哦。来，唱，3、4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希望生鼻子有时常给我提醒。好，接下来主旋律，我看一下，主旋律好像又是回到第2步，没有第一步，然后会接第2步，第1步会接第2步，所以我们先看第2步好了，这边拍子都一样，所以我们先练一下拍子，哦，好，它是大大哒哒，所以是长长短短短长短短长短长短短长短长短，好，然后太多了，太多。好，我们先试试看，第1小节就好，已属于老不能，已属老不能，好，已属老不能这样子哦。来，先练这小节就好了，所以它是大大滴滴滴答滴滴，可以吗？好，3、4，大大滴滴滴答滴滴，可以吗？再一次试试看，你就念长短没关系。好，我就跟你一起念长短好了。好，那第1拍就是长短长了嘛，对不对？半拍也是长，来3、4，长长短短短长长短短，所以你这个那个4分音符啊，它算挂流过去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分别看一组4分音符是1拍没有问题，就不要理它了。但是后面那个长短短，你就要分开想，所以长长短短，好，你就不要管它，长长短短短长长短短，所以你这个时候要切4个部分，有没有？你自己可以画4条虚线，当当当，把，就是 ，sorry， 它是不是画这样子？那些线啊，这些线啊，其实都在影响你而已，它现在还不重要。哦，好，你就要这样子，它是刚好4拍一组，
对不对？所以我这样蹦的时候，你就知道是第一拍、第二拍、第三拍、第四拍，然后这样长，这叫什么？长。对，所以长长短短短长长短短，基本上短接短的时候比较容易出贼啦，因为对，就会 K 到了哈。所以长长短短短长长短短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接下来再把连结符号连起来的话，也就是这一颗音就不念了，所以就是长短短，所以长短短，把那个长连过去，就不要再发一直吃嘛。长短短短长短短，然后这两个是连在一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长也不念，所以短长短短，然后它拍子就出来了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它就变成一书老不能。好，一书老不能。然后，所以你在这个下面要写个凹哦，因为你的老在这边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这个空了，你就会忘记，不晓得它该怎么念，你就要写个凹。鼠样，就写个乌，重复一个，因为它有两个音，就是一数，这边一也是一哈，所以一数老不能，是短长哦。一书老不能，哦，这样你就知道，你就很清楚的一个字配一个节奏，然后每个节奏都有一颗属于它自己的音，无论是重复前面的、延续前面的母音，或是新的一个字的音，好啊，就这样都有字，你就不会。有时候最麻烦是下面没有字，有没有？啊，你都会不知道不知道这个唱什么东西，好，然后就会乱唱，然后拍子就乱了。好，来，我们把遗属老不能先念哦，好，然后等下再换到再接到年轻人，像年轻人哈，所以来先念遗属老，来，3、4，遗属老不能。好，下一小节就是像年轻人一样，好，一样。然后他找一个圆滑记号啦，它一是发两个音，对，所以一样的，好，一样的，所以短长短长短，短长短长短，然后后面那个短跟长是连在一起，所以它变成短长短的短长短短，短长短短，好，所以变一样的，一样的，一样的，好，所以像年轻人一样的，就是这样念。哦，这个地方不好念哦，所以是会一直，但念熟就好了，念熟就好了。好，然后我们才慢慢加字进去，所以我们先到这边2小节来 ，OK， 好。所以第一音部先来一次哦，先。拉哆瑞，先到这边。好，咪哆咪咪哆，拉哆瑞瑞嗦瑞嗦瑞嗦咪瑞咪瑞嗦咪瑞咪瑞拉。瑞嗦咪瑞咪瑞拉，拉对是吧？对，可以吗？先到那个拉的地方，2小节就好了。好，咪来3、4，滴哆滴滴哆，拉哆哒哒哒滴哒滴哒哒，哒哒滴哒滴哒哒，可以吗？
哎，你讲话可以吗？好，还醒着，好，还在思考，对不对？对，真的需要消化，真的需要消化。所以，对，所以有时候你把它看是你觉得是分开比较好，还是怎样？就是你要找到是一个属于自己学习的方法。就是老师这边会给你很多东西啦，但是不见得每个方法都适合你啊。你要挑一个，就是这个方法是我可以理解的，去把它试试看。好，因为每个老师教法其实有时候都不太一样。像 Coco 教的东西，我教的东西，就因为我们现场遇到学生的状况不同，然后所以方法就会不一样啊。你就看哪一个对你来说比较 OK， 你就用都没有关系。好，再唱一次哦。你不唱谱也没关系，你就是噜也可以哈。来，大家帮忙唱第一步，因为你唱熟了，你高音部你只是换音高而已，但节奏一模一样。来，3、4，滴答滴滴答，哒哒哒哒哒滴哒滴哒哒，可以吗？好，来，那歌词加进来，一树老，一树老。要唱底还的？唱底好了。样底的，一样的。唱歌通常比较偏向唱底会比较好。没关系，到时候如果有要改，我们再改。我们先唱底好不好？好，因为我很怕你们唱的就的。一样的，一样的，对，就可以把位置拎起来一下下，好不好？啊，我们先试试看，先唱底，习惯那个位置。好，来，再说1、3、4，第二步，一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。好，来。那前面是有一点是第一步的主旋律哈。好，来3，那它其实前面那个已属老第一步是主旋律，接下来换第二步主旋律，第一步又变和声了，所以第一步前面来唱一次哦，先录一次3、4。可以吗？再一次哦。来，我们先看第二句，第二句比较难，因为有高音。可以吗？3、4。再次3，第9。可以吗？好，加第8进来。可以吗？3、4，录一次哦，3、4。好，然后唱歌词。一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，所以一样的，要唱2个，一样的，所以你后面那个才不会不知道那个拍子要唱什么东西就糊掉，一样的，可以吗？好，先到这边哦，1、3、4。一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。好，来2步合在一起。一树老，一树老，所以一树老，可以吗？3、
经结束了，样拉太长了。好，然后第二步，你的那个像年轻人要唱出来哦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，那你是主旋律哦，不能像，来唱一次3、4。再次3、4。对，然后那个是第一步加起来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，好，加起来3，走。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。对，就是这样子，就一起结束了，可以吗？好，两步再一次哦。一树老，一树老，3、4。哎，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往后，要不要？我们从前面加到这边，免得一直加后面，前面都忘记了。好，从前面啊。sorry， 常常把自己，好，常常把自己，来3、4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。哎，希望神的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哎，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，哎。好，所以来接着接，对，你要习惯你主旋律又和声，所以要看着哦哈。神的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对，所以你千万提醒完之后，你要唱完，你知道这个4拍之后，你眼睛要赶快看下面要唱什么。心哇，好简单哦，一拍唱满1小节，然后就在那边发呆了，你知道吗？就忘记哦，对，后面还有，哦，小心哦，好，然后你们是我，就是给我提醒，一树老，懂吗？哦，好，就这样子哦，来，再接一次哦，还不错啦，好，音乐，来3、4，常常把自己的年龄，来零太晚，所以常常把自己的年龄零给，好，再来稍微看我一下，瞄我就好了，瞄我3、4。常常把自己的年龄给忘了，希望神的子要时常给我提醒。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不能年轻人一样的啊！不要怀疑，你就是一堆拉，来，第一步唱成一树老，第二步还好，3、4。一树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。像要唱长一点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。好，所以像你们会乱是因为像唱太短了。有人就是不能像年轻，习惯变成不能像年轻人，那不行，不能像年轻人，不能像什么年轻人，有这把像
拉开一点点哈，就是不能像年轻人哈，就它重点是不能像哈，这重音在不能像这个像这个地方哈。好，再接一次哦，已经接80%哦，3、4。唱着我自己的年龄给我，希望神的自由时常给我提醒数老，不能像年轻人一样的，所以会跳2个一样的，那个第2个样要扬起来跳一下哈，才不会太慢。好，往下唱，我看时间，对，我们唱到安宁，看看能不能唱到安，就最后一句了，来，一样，先看拍子，它是什么？好，短短长，然后它2拍，对不对？短短的3、4，短短长2拍，长长短长短短长长长短短，可以吗？好，然后后面，后面就简单了，就直接结束了，宁，然后就安宁这样子哈，所以后面这个就不用担心，我只要是前面的来竖琴，然后是。我先从第1步来，因为等一下第1步又回到主旋律去了，所以哒哒哒所以只要拉西啦，可以吗？然后就接下来我们先看后面那一句哈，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这一段哈，所以是4啦哆哆哆哆来哆嗦嗦哆嗦嗦咪嗦什么音？咪嗦嗦。好，先写过来。好，来唱谁叫我就好了。3、4。来唱噜噜噜，不要配词。来3，噜，它是噜嗦拉拉嗦3、4。可以吗？好，那如果你话就唱长拍子啊，短长短长长短短长短短哒哒哒，来预备来3、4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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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好，然后念一次歌词，它是3、4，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安宁，后面是宁哦，安宁，所以是。4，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好，所以唱一次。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好，3、4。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再次3、4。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所以唱错，仍然不安宁，仍然不同音哦，仍然不安宁。好，刚刚一直弹错，3、4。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很好，再唱次3、4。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好，那请第1步从前面以数老来唱一次哦，然后你看一样的那个一样的抒情，好，就接过来啊，一样的抒情，谁
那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就接下去哦，所以我们来接一次，把它接起来哦。来，一数老三四。抒情，一样的抒情，来3、4、3、4，一样的抒情，那底再短点，一样的抒情，想是的抒情，底要连往后连，一样的抒情，3、4，一样的抒情，3、4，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好，我们从像年轻人接一次。3、4，好，3、4。的抒情，3、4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最后一次哦，一样从像年轻人接是，像年轻人，记得像跟年，像是长到3、4。那琴有拉到2拍以上哦，所以不要太早出来。那个谁不要太早出来哈。来第二步我们先念那个抒，来唱是抒情3、4，好，的抒情3、4，好，那你就唱这个像年轻人像年轻人一样的抒情，3、4。这样可以吗？然后4的后半拍就是我们接下来要教的，你们是不是，他们是主旋律，你们不是哦。好，所以和声来谁是谁说3、4，谁叫哒哒哒滴哒滴滴哒滴，什么咪嗦嗦，好，来唱一次哦，来1、2，谁叫哒哒哒哒哒滴哒滴滴哒滴滴滴哒哒，来唱咪哆咪嗦嗦，唱一次3、4。所以就是不安宁3、4。很好，然后加上前面的仍然不安宁3、4。好，然后加谁叫我心中，来唱一次哦。是万谁叫我心中3、4。好，接下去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安宁，来备起。2、3，好，来向年轻人接过来。
像年轻人3、4，像年轻人一样的抒情3、4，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安宁。好，谢谢。来2步从像年轻人。年轻人，像年轻人3、4，像年轻人一样的抒情。谁叫心中拍子弯掉，那个情就情，来那个第1步啦。谁像年轻人一样的抒情？所以你不是抒，就是抒，不是哒哒，或是哒哒，或者哒哒哒，感觉没有结束哦。好，因为你那是和声，所以你没有结束的感觉。好，来再招3，像年轻人，像年轻人3、4。像年轻人一样的抒情3、4，谁叫心中人安宁？谢谢，就这样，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吗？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忘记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最后一次来，复习好哦，来，想象3、4，像年轻人一样的抒情3、4。谁叫我心中仍然不安宁？安宁。对。好，今天练一半到这边，回去请麻烦大家先做功课，就是按照刚刚教的节奏，先回去把它滴滴答答完之后，然后把词套上去试试看。好，那你下次在练唱的时候，就只要把音放进来就好了。就是来这边就是解决，就是能够 focus 解决的问题越少越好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曲子就可以进度稍微快一点。好，就是你回去能解决的都先解决掉1点这样子。哦，要录一下吗？好。